没有办法定出合理的动物保育政策的政府，才是我们原住民族最大的敌人。这一套101年定出来的办法，是再次的污名化原住民族的狩猎的行为。它规范了原住民族，但是没有规范政府。另外，古拉斯尤达卡针对农委会、林务局和原民会根据原基法公告实施后，野保法21之1条修正订定，原住民族基于传统文化及记忆，需用猎捕、宰杀、利用野生动物的管理办法，正面表列规范不同族群狩猎时间、范围、内容和数量。看起来是对原住民族狩猎权的松绑，但狩猎不见实质的保障，反而更加限缩。立委呼吁中央这项办法应该彻底检讨修正，而原民会同意，认为相关单位应该要坐下来面对问题。那您认为？这个办法有没有重新检讨的必要？跟委员报告，我是吼觉得这个办法应该要大家有勇气坐下来，我们要做一个检讨。我觉得应该采负面表列会是比较正确的办法，就是明列不能内补的是哪些。我想尊重部会专业，原民会既然觉得说这个办法不适合原住民的这种作业方式，我们就去检讨嘛。行政院正面回应，表示愿意检讨，原民会也口头承诺会进一步和农委会及警政署针对野保法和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研议修法。而针对政院版土海法第4条，按照原住民族传统领域不同土地性质，分别由农委会、内政部和原民会管理，立委质疑原住民族土地所有权，认为已经送进院会审议的政院版土海法草案存在许多争议。按照第4条的规定，原住民族的土地还是属于国家的，属于这几个政府机关的，是这样的吗？它的这个性质是属于林地的，就我们可能还是要请这个林政单位来去做，这个管理会比较恰当，因为我们来管理会比他们管理的可能还有一些问题在，但是这个样子啊，那将来非这些范围里面的，我们主管机关的原民会会让部落的人来帮我们来去处理这个传统领域的土。我想它其实是一个还有非常多的争议也不及格的原住民族土地及海域法。原民会回应，土海法第4条提到原住民族传统领域共管机制实施办法，相关部会要会同原民会共同订定。但立委古拉斯尤达卡认为，政院版土海法对原住民族土地定义不清，更批评不及格，强调会严加审查，甚至需要加入更多族人讨论声音。记者亚蒙比亚利法院采访报道。